那我现在是用个人的来跟各位分享一下，今天的标题是善智啊，那善智我们到底可以做什么？金沙生美及石榴椒，不好意思被中央驳回了。好，排放加氧标准，目前我们有两个加氧标准，包含电力业的加氧标准跟不优气的加氧标准，全部在我们报数当中啊。那为什么会特别提排放标准？目前来说哈，整个电厂的排放标准，全台湾有几种？有很多种，有些是硫氧化物标准是300，以台中电厂来说，大概是80到100；以麦寮电厂来说是40到46。目前我们把它降到25，那为什么云林县可以降到25，其他电厂不行？那是不是全台湾应该是一个统一一个降标准？好，如果台中电厂硫磺化物可以加氧到25的话，那它根本不需要降载，它的排放量就可以减少三分之一以上，就是降到四分之一左右。那接下来禁止露天燃烧，到底露天燃烧造成多少污染？我想这个是很多人在斗六市应该都很清楚了。那还有一个就是禁止燃烧鞭炮跟纸钱，那这部分我们有实地做一个检测，也是用直读式的仪器去做检测的。那我其实有带影片档，大家可以来看一下。有机会的话，我们有针对露天燃烧、鞭炮、餐饮业，我们全部都去做了一个检测的部分，简易的检测。那最后一个是署长有提到的，可能云嘉南地区夜间有很脏乱的飙车，所以长这样子。那我一直希望说可以做一个总量管制啊。那总量管制目前执行的就是高频总量管制，在今年的6月份实施的。那所谓总量管制，就是在一个区域内有效改善空气品质，然后做一个限制。那这个区域要依照地形及气候来做一个总量管制的一个区域。那我想这部分高频率先实施，可是我觉得它是很仓促的。总量管制它有几个精神，第一个它要算出所谓的含汞总量，高频部分是没有计算。第二个它要做一个排放递减，这个是有做的。第三个它一个污染泡的一个 buffer 的一个精神，这个部分是没有的。那第四个推动一个许可制度，这部分是有。那它的方式有很多种，一个是先暂协理，就是潘老师你今天工厂已经设好了，你有100吨你就是100吨。那举重老师，你只有10吨，那你就是10吨。好，那之后你太阳老师就是100吨。好，那举重老师就是10吨，这叫先暂协理。第二个是起手平等，大家都一样，10吨10吨。第三个重新分配，全部打掉，重新来做申请。那第四个是以价质量，第五个是以量质价。那这个是我在1999年我做的。好，这个是环保署公告的，第一期之后要减少5%。好，这个我就不看了，因为有人跟我说时间到了。真正的善治，我们要算出整个含汞总量、加氧排放标准、气候平等、排放递减跟以价质量这几个怎么来做，是很困难的。比方说台中电厂、麦寮电厂，他们现在占了很大的量，可是我们怎么还要把它平等？那很简单，我们就是依照含汞能力去计算，计算完之后，我们平均分配给这些工厂。也就是说，举重老师你可能分到5吨，潘安老师也是分到5吨，可是你的工厂需要95吨的时候，不好意思，你要去做抵减。你可以去买电动车，发给民众，你可以去把所有公车全部改成电动车，你可以去做 CCSU。把煤改成天然气去烧，好，你也可以去推动氢气车，好，你来减少你的排放总量，那这样子你就可以做到一个抵减。
第二个，有可能是举重老师，你的工厂本身可能要装一套防湿设备，是要大概50万，可是你的工厂的一年的营业额可能只有200万，小型工厂。那好，很简单，我泰安这边，我就跟你这个扣打买下来，我帮你装防湿设备，这个扣打给我。我想这个才是我们未来要推动的重点。好，那所以我说，高雄的一个总量管制虽然推得很顺利，好，可是它是一个完全错误方向。好，那这个部分未来包含在中彰投、闽嘉南要实施总量管制的时候，就会造成很大的怪兽，因为这些怪兽占据了我们所谓的社会公平正义。好，这部分跟大家分享一下。谢谢。所以我就站在这台上，就是有一点有一件事情就是为年轻人发声这样子。然后我今天也是要以也是想要用蓝莓电厂这个角度来讲这件事情，所以我就看了一些资料，然后就有资料写气候变迁会导致空气污染恶化。这个图的概念其实还蛮简单的，因为有些空气污染物它其实也是同时也是温室气体，所以它会导致气候变迁更加剧。然后气候变迁加剧可能会变成空气变得比较天气变得更热，或者是空气变得干燥，这样的情况下又会导致一些悬浮微粒产生，所以它是一个恶性的循环。这个图非常简单，它的意思就是这样子。然后我又去看了，这是2013年的一个报告，因为气候变迁会导致大气循环减弱甚至停滞，然后就会让 PM2.5 和臭氧的浓度变得更严重。然后它用一些模拟出来，就是每年将会因为这样又增加全球10万人死亡，所以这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然后这个报告也是2014年是期刊 Natural Climate Change 的期刊，他也是做出一个模拟，他就说21世纪末55%全球人口将面临越来越多空气停滞的状况，就空气污染物没办法扩散，然后尤其是在中纬度热带及亚热带地区会更严重一点，会高达有40天这样的状况。然后下面是他做出来的模拟的图，然后我就去想是什么导致气候变迁。就大家都知道二氧化碳嘛，它是一个最主要导致气候变迁的温室气体。我就去翻我们台湾的排放量，能源占66%，然后工业是第二名啊，然后运输才是第三名。就看一下能源，我们现在状况，大家都知道火力发电厂是最大宗的，占了将近将近八成。然后火力发电厂里面呢，又以煤啊、燃料油又最多，就是造成 CO2 最多的一个燃料这样子。然后我又去翻了一下，有一个国际的网站，它是二氧化碳的一个全球的监测的一个网站。台中是全世界第一碳排放最多的电厂。我那时候第一次听到也吓到，哇！我们竟然是台湾这么小，竟然有全世界第一的蓝莓电厂碳排放。然后我看那下面那个橘色的点就是麦寮电厂，它现在是在第八名。然后就想到我前几个礼拜跟一个国际的组织联系，它是 European Climate Foundation， 他就说 Taiwan is a very important country， 台湾很重要。听到其实蛮开心的，哎呦，台湾被国际的组织重视，哎，为什么？因为我们有全世界最脏的火力发电厂，现在有很多的国际都在做反煤的运动，所以很多人都在看台湾。所以我其实第二件事情，我站在台上第二件事情要讲的就是，年轻人也在做一些准备。我跟我一些朋友开始要创立一个联盟，叫做反煤青年联盟。我们会有资源跟资金在做这件事情，因为国际有非常多的组织在关注蓝莓的议题。我本来是想说，我本来是期待会有一些政府官员的，就故意给他考 C 一下，就没有人来。然后蓝莓电厂除役其实是真的是国际的趋势啊。英国他就在刚刚也有老师讲到，他其实在上礼拜，他们一个英国能源与气候部长，能源部长 Amber Rudd 他就说公开的宣示2025年蓝莓电厂要全面除役。然后纽西兰也是有这样的消息说2018年要关闭最后2座蓝莓电厂。美国今年发表的 Clean Power Plan 的应该是一个 plan， 他说2030年电厂碳排放要强制减少32%。然后北京那空气污染很严重，对，2016年大型蓝莓电厂要全数退场，
中国在今年八月也通过修订的大型污染防治法，里面有针对煤有一些管制，所以对蓝煤的这个议题真的是国际都在做的。然后我就想，这么多国际都在做这件事，他们空气不是那么好，我就去查了纽西兰的，就是2010年到2012年的PM 2.5浓度的平均非常好，最严重的只待到14而已，14微克。所以我一直都说他们空气，我们是好像20-30吧，他们空气这么好了，但是还是觉得不够好哎，那我们在干嘛？然后这是美国的，他们在2014年已经比 National Standard 还要再低了，他们就算达到了 National Standard， 但是还是在针对空污做一些管制跟防治。可是我们呢，明明这么严重，但是又去漠视这个问题，就这样比较起来，我会觉得真的很难过。他们现在还在就针对空污做很多的防治，可是他们已经低于 National Standard 了，很可怕。然后这是台湾，哦，把那遮住了。台湾现在他这边2013年是到20，平均23嘛。但是我觉得很奇怪的是，不知道怎么到2012年，它绿色的那个自动测站的就没有继续，没有把那个图做出来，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差距太多还是怎么样子。然后2011年到2012年突然下降了4微克，不知道是真的还是假的啊，因为我没有觉得他们做了什么样子的管制。然后下面是2012年的全台PM 2.5都没有达到 WHO 标准，而且超过非常非常的多。然后我为什么要特别强调蓝煤电厂？是我觉得蓝煤电厂很大的一个原因是在于它本身排放出来的空气污染物就会对人体造成很大的伤害。第二个，它延伸出来的，因为它有 CO2 是最大的， CO2 会影响气候变迁，所以我刚刚前面讲的气候变迁，会加剧空气污染物的变得更严重。所以等于是我觉得蓝煤电厂这个非常要赶快去处理的原因就在这里。它等于是，我不知道这能不能讲加成效应或什么，它原本产生出来的东西就很严重了，它延伸出来的问题又会让原本的问题变得更严重，所以它是不是一个很严重的、不应该要存在的，在这21世纪不应该要存在的能源？所以我才会特别去强调这个东西。然后刚刚陈吉仲教授也算了很多有关经济的方式或什么的，这是美国 EPA 他们自从1977年提出一个 Clean Air Act 空气清净法，他们都会去做做数据上的分析等等，他们就发现，因为他们，我相信他们在推动这个时候，一定也会受到很多其他企业等等的阻碍。然后他们就一直到2014年，这样的数据看起来，最下面 six common pollutants 就是六种最常见的空气污染物，臭氧、悬浮粒、铅、CO、NO、SOx， 它下降了到从1971年到2014年，下降了69%，可是它的 GDP 是往上升的。这图就告诉我们说，经济跟环保不是那么冲突的啊，从它最前面开始管制就可以看到，经济并没有任何因为他们做空气污染的管制受到太大的影响。这当然是不同的经济体的问题，但是我的意思说，这还是可以看出，其实去看环境问题，去解决环境问题，对经济绝对没有那么大的冲击。然后他们的那个报告里面，这是其中一些小点，他的报告很多，他就是有一个叫做 The Benefits and Cost of Clean Air Act， 里面有非常详细，他们每年都会做。然后这是一个2011年的 peer review 的，他说光是在2010年做出来的一些相关空污的数据，就发现避免了16万人因空污早死，然后也防止减少了1300万个工作天。像我之前就没有不太会特别去想到这个问题，只是觉得哦，空污就会造成健康，但是不会想到，对啊，因为健康的问题会有人没办法工作，没办法工作就会造成工作生产力的下降。所以等于去你去看空污这问题，解决的不只是健康问题，还有很多，还有最后一项保持儿童健康，避免因为空污造成呼吸道疾病，减少320万个学习天数。大家知道儿童是我们未来的竞争力，空污竟然可以解决，空污竟然可以帮助到这么多层面的问题。所以我觉得我们政府真的要敢做，去看见这个东西。然后这个教授他是哈佛空污专家，也是流行病学的专家，他就在我在一个他们哈佛的一个新闻稿看到的，我觉得很蛮有趣的啦。他比较的东西蛮特别，他就说在美国，艾滋病跟乳癌跟前列腺癌的死亡人数加在一起，都还不会比空气污染造成的还要多。
这听起来就感觉哇，真的空气污染真的造成是很严重的。然后他后面又补了一句，我也很有感觉，他就说我们不知道怎么去治疗艾滋病，哎，我不知道怎么他会说不能治疗乳癌跟前列腺癌，这可能要问医生，因为我以为可以。但是他说这个我们就的确都到现在投入这么多的医学资源，在研究怎么处理艾滋病，怎么去让艾滋病的问题有得到一个好的解决，但是就是到现在都还没有办法嘛。但是空污其实很容易，你就是看到它在哪里，你敢不敢去管它而已。所以这句话对我来说是感受很深的。空污真的比疾病更容易对症下药，你敢不敢去处理它而已。东西就在那，你看得很清楚。尤其你的烟囱这么多，你要不要让它变少，其实很容易。所以我讲的期待就是真的非常非常简单。我当然自己有想过一些什么区域治理的东西有的没，可是我觉得这是大家都提过了，我就以一个我年轻人想要看到的未来做一个非常非常简单的期待，希望燃煤电厂的发电量可以逐年递减，改为干净能源。然后高排碳的产业，像是六氢，应该也要逐年递减。然后最后，我觉得真的是最最最重要的是，政府要有决心，你敢不敢去做而已。有这么多的学者都有提出解决的方法，你敢不敢去做而已，真的就这么简单。然后就是，我今天早上收到了一份公文，我们前几次去总统府，开记者会有递陈情书，他的公文的回复能源局的，他又在讲 PM2.5 的生成，工业，他又讲道路扬尘最多啊，37啊，车辆23啊，工业才十几啊，这样那个图文被折掉了。然后就是看到这个，我就真的非常的失望，是他在逃避问题。就像刚刚很多人讲的，你要解决问题之前要先去面对，可是能源局不敢面对这个问题，他只看 PM2.5 的产生，可是还会有衍生性的 PM2.5， 就像 SOx 跟 NOx。 所以我又拉出了另外一张图，看工业还谈电力业，它的 SOx 就占了88%， NOx 占了41%，他不敢把这个东西算进去，就知道他能源局是非常的鸵鸟的在看这件事情，也不想去解决，因为他不想面对这个东西。这个公文我真的看到，我真的是觉得哦，天哪，要怎么处理？不晓得。对啊，很难过看到他们回复的方式，会觉得太消极了。刚刚英国宣布要。南美电厂除役的就是他们的能源部长，可是我们能源局是，哎，不关我的事，退掉，不是我的问题。然后这是我今天看到，就是云林环保局长是不是已经离开了？就我不太懂他为什么会 PM2.5 怎么可能只有二？我不知道啦，不知道意思就是为什么 PM2.5 怎么可能只有二？我给是二级。属于一二十五哦，它是二级哦，对，几公是一二三，可是我看它的那个 AQI 的那个网站，它的 PM2.5 是70%，同一个时间截取的。PM2.5就77%，所以我。对啊，或者就要是奇怪啊，它全部都整个台湾都是绿的，我起来我凶心哎，我觉得很奇怪啊，是什么监测站坏掉还是什么？哎，环保局还挺 OK 哦，就我是想说，我叫奇怪。我本来想说今天会有官员，我可以来问一下这个问题，因为真的很多疑问，可是都走掉了。那我今天的简报就在这边，谢谢。区治理，咱台湾空品区有划分好几区。我先甲大家报告，宜兰是一区，花东是一区，离岛是一区，北基桃是一区，哦，竹苗是一区，中彰头是一区，云嘉南是一区，高屏是一区。大家先知影，咱台湾划分空品区是分做七区。但这个七个区，刚伊遐乖，伊就伫遐。所以台湾呐分这七区，我想他不会那么乖。中彰投那空气就停伫遐，对不？所以你讲跨区域治理，我印象中应该两年前，我想我卖感谢是副县长，我唔惊死吼。伊叫我唔知去开个啥会，我印象中这几年来底，伊是我足侪机会，我会参与一寡代志，所以有一届伫婚礼的时阵，咱开会，有滴，伊就伫讲一寡空气啦吼，啊，我就讲，咱是毋是要中南部发表联合声明？好，啊，结果目前应该是还没有发表声明过，中南部要不要发表联合声明？因为我一直认为。
但中南部是被歧视的，被歧视的。我这物件吼，没有排序的吼。我想，这是全世界上大鱼市场，我们这种对啊，对了吼，可能是对的吧吼。啊，这第五大有人讲第六大吼，第八大不管了，不管这是福尔摩沙了吼，应该是咱家嘛吼。哎呀，啊，伊内底应该有 VOC 了吼，啊，应该会产生 PL 这样嘛。哦，但台塑工应该是伊也是合法吼，所以应该是产生是全是。全是石化厂里面产生最少的了，所以伊不应该是无毒无害的哈。但是这是日本的 VOC 应该是会产生的了哈。所以我在今年，我今年就十月才去温哥华参加妇产科医学院的奥林匹亚。哎，我去遐其实参加这嘛是一个目的，就是讲这伊是全球上好的城市的空气。我即马去开会，还是要出国？我第一个看那个城市空气好不好？啊，第二个开啥会？哦，第一个先看空气的哦。至少我离开台北的时候，我逃离台北20天，也许我就多活20个小时了，大概不止了哦。所以这是飞过哦，就是妇产科医学会的奥林匹亚三年开一届，全球欧人诶拢，卖别讲欧人啦，就是亚会不会飞黑？就是非洲医院遐拢会来开，所以底下你看真的各色人种大。我大概看到各色人种开始足多吼，伊这内底就是一棒，这内底一个主题，就是你讲空环境、空气污染跟生殖健康，哦，这是一棒的哦，这张大家上网来看，这不是我棒，这张就是我常常演讲，大家若注意看过我演讲，我都会讲沙尼亚，沙尼亚是什么？沙尼亚就是全加拿大。空气上歹所在，伊的 PM 2.5 偌济？12.7，这就是沙尼亚。加拿大 Toxic Chemical Cavity 像不像六千？我以前都把这个当成台湾的六千，还是我演讲弄这個，我已经讲3-4年了。这届我都要看，哎，啊，这个人是，我是伊的分身还是伊外分身？我唔知影啦吼，我当时讲，哎呀，那我，还是。我有录影，我本不爱讲说啊，伊讲无黑白讲的啦吼，我有录影。我即届为着要去出席遐，我买一台录影机、摄影机，有录。这就是沙尼亚遐的人，伫2011年世界卫生组织讲，因呼吸是12.7，是全加拿大最坏的空气。因遐的人认为，我就更小，我就更小。我输的空气竟然是12.7，是加拿大上歹，但是我甲大家报告，12.7比阳明山的空气还好，还是阳明山去年应该是3年空气，还是好，这就是相对的物件啦，吼，还是沙尼亚耶监测站坑里队，坑里队一楼，哪里空气斗六坑里队，斗六高中对不？放在哪里？楼上，离马路很远吗？很远，没事。所以沙尼亚是啥？沙尼亚是北美第一个发现石油的所在，是19世纪50年代突出的深水港。以天然的港，以天然的产石油，以天然的生态就是爱靠石油吃饭。我们麦寮产石油嘛，对不？我们麦寮是天然港嘛。这就是台湾，癌症。如果咱看这个东亚地图，在中国整个在管不，在东一管啊。咱来看一下整个北京以东，到对哪一个最高？这个区域里面围起来哪一个最高？就是台湾，就是台湾。所以，如果来看我们台湾的世界首富，没有；我们台湾有没有得到世界第一个诺贝尔奖，也没有。但是，我们产生了一个全球最脏的燃煤电厂。但是，我们的燃煤电厂给你新鲜轮播出来，
如果所有的企业都关掉，应该也不会减少 PM2 对。哦，这是新竹人报的，我会知你跟咱的处长讲。所以台中第一，但是清洁也是第一。台中的燃煤电厂是全世界的典范，所以咱来去抗议讲头前 dirtiest 它是错误的。给予环保署去抗议，给予政治也不敢去抗议。什么 dirtiest 这个二十 first， 你侮辱台湾，侮辱我马英九，你应该写信去抗议。什么我是 dirtiest， 我的是最清洁的，我是没有污染的，因为我用推估模式，2015年去推估，结果它没有产生污染的。你所有把机停堵以后，它没有，几乎没有用。这就是台湾的最表率的燃煤电厂，明天要去参观。美国粮仓的对，大家要吃过加州水蜜桃吧？要吃过加州的葡萄吧？办嘛？台湾的粮仓在哪里？台湾的葡萄在哪里？温琼华。台湾的农田在哪里？就是滨江南。来看美国粮仓，美国粮仓偏偏咱来看，左边如果是台湾海峡。吹来右边山脉较早嘞，冬天来吸嘞，怎啊没扩散？这很像现在冬天嘞，但是这是美国，对不起我。那你看美国，如果它的达标是在哪里？就在加州，就在加州。加州是全美国上认真的州政府，一定的美国的标准是包括车，嘛是全美国上管的标准。所以美国加州是领导美国其他州，然后再带动美国联邦政府的。加州是全美国采用 PM 实习，用世界卫生组织的标准。结果它达不到标，为什么？来这边讲斗六，斗六的空气去伫位，斗六高中三楼顶，离地面约12公尺。咱来看伊边啊是啥？边啊，唔超长哦，边啊是啥？所以监测站出来物件一下，咱来看他今日，咱的局长讲要用这张，我今日我赶紧吹出来，表示会对你的建议，表示你冇来看。咱局长那个拍一破好，甲拍一破，因为会看新闻，总是他还想要知道，他可以把就扛起来，什么不知道？这是应该上礼拜，这杨泽民博士我吵到吼，拍死，杨泽民是来足辛苦的。杨泽民博士假无伫遮，咱想我甲杨泽民博士甲拍一炮好无？今日去算这個，足认真去算，算一个讲，因为全台湾有一个地方，同时在一个市里面，离没有很远的地方，有一个斗六一般的监测站跟一般交通站，全台湾只有这里有。所以要做一个对照组上准的，咱来用举例，这一天10月29号这一天的时候，咱来看今日的。红色就是路测的，一般就是斗六高中的，你看起来，大部分拢在顶头。所以如果你若看下骹的时阵，42.6顶头42，会差偌济？差30。42可能头先慧君讲的，它只是可能黄色，如果 DAQ 它会黄色哦，再注意上黄色。但是72就紫爆哦。好，你要相信下面还上面，你若看顶头，你看。好，这个不搞，我们看这一天。同样，这一天的是一个下面是38.9，下面是108，38.9是黄色的，108不是紫爆，要紫爆爆。这就是台湾的交通监测站。台湾的交通监测站的给个给你没有入法，拍谁？我们官员一直讲交通站是全台湾最脏的，结果 PM2.5 他把它排除在外。哇，他认为他是最重要，但是。台大医学系就把三民主义拿掉，讲说当然最重要。我不要讲这是什么样的国家，最重要为什么没有把它？台湾的监测站是一般监测站，日本交通监测站更裸兵，台湾的监测站更裸兵。其实大部分人大抵裸兵。那你看日本，给你红的叫做交通监测站，你看你东京来的是不是密密麻麻？给你像斗六。第一斗六有省道位才过啦吼，是不是？中山路嘛，位才过嘛吼，全台北是条1号、3号嘛，直接过嘛，对不？所以我想应该交通嘛是一个因素之一。所以你要看日本伫都会区内底设这个物件就重要。所以你要看今日
是安怎我讲？今日同样，我们高雄，歹势高雄的人举手无？即嘛高雄，高雄过去咱替台湾担足侪责任的，实话状况是啥物拢伫遮？即嘛就是讲，迄台中人认为讲，哪会使互你干咧趁钱呢？阮台中人嘛要趁钱，所以中龙钢铁就来啊，对无？所以今日实话也咪来嘛，以前哪会使互因听到实话？阮今日嘛，今日为着要救斯克尔这副县长的故乡，那我把实话也来坑大家。和张局长有代志做，咱来看第一日，全美国上高的山，本土上高的山，就是这一座，多少公尺？才4000多。我们看看纽西兰最高的山瓦在3700多，咱来看西班牙遐大，上高的山3700多，咱来看格陵兰，我嘛足多啊，上高山3700多，咱看巴西上高山2900多，咱看。德国遐多，上高山偌济，不到3000。德国遐多，所以咱台湾3000公尺去德国拢算山啦。咱来看挪威，挪威大家嘛去过，伊峡湾有无足水啊？才2500公尺，我讲咱台湾唔知几百座，其他倒咧拢算山，大家拢贵。所以咱来看日本，日本上高山3776，第一座那落来3193，吼，落差上大吧？所以。给人看北韩，北韩长白山嘛，上高的山嘛2700多。南韩的，南韩上高的山1950呀，一对。在济州岛，本岛的格鲁吉。所以英国呢，英国多上高的山才1300多呢。我咧台湾唔知几百座拢去英国拢圣山。澳洲呢2000多公尺，所以我咪讲。有山，同样有山是不一样。咱来看香港，亚洲四小龙，香港是不到1000公尺。咱来看新加坡嘞，100多公尺，用哈嘞就过去了。所以新加坡比台湾里面条件发展十万页，局长，扩散是比较容易多。所以我主张台湾那边。哪边发展十万页，就把台湾的双安山脉全部铲平，像190公尺，我就没有意见，我一定没有意见，好不？所以，副县长，然后把台湾的中央山脉全部铲平成2000公尺，然后我们再来比较，中央再来一关，新加坡来比赛。所以你看，今日玻璃南投竹山，阮最近公布的，这足棒的啊！今日新新闻周刊提供南投县议会。全台湾得名，所以南投县立委全部戴口罩抗议林明真哈。其实一抗议林明真是错误的啦，是应该抗议林佳龙啦。吼，南投县伊本身是玩偶，是顶头飘落，大家知影，甲大家报告，这是一个台中盆地延伸一部分的来，大部分是为顶头的来啦，歹势。所以有够玩弄，我看伊抗议错对象，懂没？给林明真没有代表南投县民去抗议是唔对的。叶光鹏厂长替南投县民出生。咱来看，今日台湾有三大盆地，一个台北盆地，台北盆地是啥？小山，小山，小山。咱来看今日较悬的山，咱来看今日头先讲的，今日加州就是全美国头先看，这内底拢绿油油，这就是落基山脉上悬的山头在伫遮，这就是美国盆地，美国。所以你看台湾，咱甲人比起来，全球内底，咱看头就讲起来山，伫全球内底台湾的山算大咧。所以咱台湾跨区治理，我唔知要怎讲。今日我一再讲诶，美国非常医学甲咱美讲，它就是毒气。但是我在这里强调，台湾的咱美电厂是没无毒无害的。偷贼给你，咱咧陈先生处长讲诶嘛。台湾如果把台中火力发电全部关掉，它产生的效应嘛是0.0几哦，几乎没有影响。哦，你也看孙金龙讲的哦。所以咱来看今日，如果同样区域治理，台湾三大盆地，一个是这个是台中盆地，大家看得到哈，这个是埔里盆地，它跟台北盆地有什么不一样？这个山比那个高，尤其埔里盆地叫高山无，大家看，拢无写。台湾的高山就是玉山，就在南投县，一样不一样？同样盆地不一样，
台北盆地跟这里不一样，所以区域它是不一样的。桃子讲北北基桃是一个区域，它有盆地对，但台中盆地跟人家不一样。所以那个跨给台湾的高山，3000座、269座来对，南投县降34%，南给跨台中市是24%，花莲县22%，春呢高雄县降13%，所以整个双山山脉同样位南北到北一样不一样，中部来对才管呢，全部拢是中部，一样不一样，一样不一样跨区，同样区是不一样的、啊，所以。85%集中给中部，所以呢，复制高雄模式来台中，还是把右倾刷一高雄，是不一样的。排水扩散很重要嘛，对吧？山的阻隔是不是很重要？盆地也是很重要嘛，对吧？除了天后以外，对吧？局长对了哈，好，我应该对了哈，所以这一线哈，咱来看给你 PM2 PM 十，拢是一级致癌物。所以给你美国加州边啊山才高呢，台湾这样的山上山貌，所以我给你就是讲，把沙尼啊，一产石化刷来哪里？刷来加州，这就是六千，排水，所以美国上垃圾的，你看嘛，美国非常医学毒气一万卖了第五对不？虽然给你卖了，没有产石油，也不是突出的深水港，结果呢给你来第五。燃煤，但是我要强调，六氢的燃煤是无毒无害，不但无毒无害，你多吸还有益健康，有益胎儿。哦，我讲的哦，台中火力发电厂也是无毒无害，因为我们处长也是这样讲。所以这一名啊，燃煤加石化在柴油1+1=03，是适用于台湾以外的地方。燃煤是美国非常医学公司毒气，柴油世界卫生组织嘛宣布一级致癌物 ，PM2.PM10 都是一级致癌。柴油加石化加燃煤，理论上它不是这样而已，但是在台湾它都没有效应，甚至还有益健康。所以连今日咱看中央山脉那个阻隔斗六高中底下，我们把沙岭搬来台中，还是无毒无害。哦、所以反正，头先讲国建署讲的物件唔对，但是你看肺炎恶性肿瘤偏偏拢伫。脏话哎，南部，我想这是错误的，还是国建署的资料不可信？但是它是红的，它是错误，它应该是绿的。好、哦，我们看看肺癌、肝癌又是中间两个下风处，哎，拍谁？啊，这又是错误哦。哦，陆营爱老了，我爱强调这是错误的、哦。所以肺癌哎，偏偏拢底下，尤其台西嘛拢底下，这又是错误哦。拍谁？我要讲，它是错误的。那是因遐人家己破病，家己生活习惯无好，家己基因无好，跟六千跟台中火力完全无关。哦，这是对，这就是我最近我即个去温哥华去加拿大开袂少钱啦，开袂少钱，还是开袂少钱。这就是温哥华1939年的温哥华，那啥？这就是2012年的温哥华。我伫国际会议中心，伊个会议中心，你着拆了了，连跨到温哥华港，真的着你外靠。空气 PM2.5 偌济？四而已。我们伟大的斗六，它只前面加一个数字，叫做三。温哥华是四，它是3/14，安尼不多。但是我想是环保署错误，环保署估得太高，温哥华估得太低。我还在强调哦，温哥华没有那么好。斗六没有那么差哦，开始。全球进步的城市是无车的，但是要伫斗六很困难啦吼、哦。巴黎的六车拢无车，这是巴黎。我人生第一间出国，早已开会了去巴黎，哦，那世间好水，伊拢几百年这里。巴黎以前左边塞纳河边啊是船伫遐驶，今啊伫遐慢跑，车袂驶。即阵阿拜，唔是原地啊，阿拜变草地。这就是进步的城市，这就是进步的城市。那的话，台湾的肺腺来给，来会，这就是温企业不能被围。我把它放大以后，今天第一名是台中市，你是肺腺，台南市、高雄市、嘉义市、彰化县，台北市，派谁会不会围云林？派谁？这记者会不会针对云林？
下卡虚线是过去的台北市，所以咱来看，全加拿大，伫头一讲安大略上上俗的所在伫底，三年，干那新台币500万。王教授，王教授，你家你厝卖掉去遐买一间厝，500万的，遐应该袂比，吼、哦、台西较歹咯，哎，台西，伊遐产石油，伊嘛用石油发电嘛，但是伊个起势就像全北美内底加拿大上大太阳能电厂，我们6000。无毒无害，所以他不必用太阳能电厂、哦、太阳能电厂它可以产石油，还是同学们得您把这个好点点的时候我说话就听到，还是我很粗鲁的会再来的感觉、哦、你这里面还有一句话啦，为什么我要大声？为什么要 raise my voice？ 我要替胎儿讲话，我要替其他人讲话，但我今天公开承认我错误了。台湾的空气是对胎儿有益的，台湾的空气是对老人有益的。我讲越大声，就越对不起台湾。还是这句 N95 吗？妈，叫好了。普通口罩是不好，这是我们学会的对给你讲。所以啊，给予咱台北市，咱的 PM2.5 已产生46公吨，台北市是270万。所以你看，如果台北市人均是一夜基准，南投县是省个20，咱呢台中市省个63，咱呢云林县省个85，咱的高雄省个是97。我们云林还在每天扩厂，还在黑，我想这个数字是错误的。还是局长，这个报道那里是错的。细菌努力产生1.1公吨，是台北市人的20几倍。咱人口是刚刚刚，咱70万人对不？咱270万，人均产生的。我个人想法是讲，咱给云林县替台湾承担的痛苦，哎，承担的快乐已经够了啦，承担的幸福也已经够了啦，不要再扩厂了。让今天为了区域平衡，让台北可以享受一点欢乐，享受一点 GDP， 把燃煤电厂盖在 台北，我也反对，但比较不会那么反对。把台塑6000的扩厂踢抵台塑大楼附近，我也比较不会反对。把幸福就留给台北，这叫做区域。给云林县已经够了，幸福已经85倍够了啦。如果台中还要在中科一直扩厂，我马告幸福就留给台北的去台北吼，我们已经2905了，大概够了啦。我想，但是如果有错，大概是环保署的错；如果有错是台中市政府的错；如果有错是大概我们伪造。全球是垃圾一家，所以我们怎么区域治理？给你把错误的政策，同样垃圾的物件，放你台北一样不一样？主席，咱底下放一个屁，搁去外口空旷的时候放一个屁，同样这样是不一样的。所以给6000啊，台东火力发电，放你中部，放你南部，放你恒春，放你外口，它是不一样。所以如果你垦丁南方100公里外，它扩建的12公里区，它影响比较小，它可能影响南部的国家，夏天往南往北吹，可能影响比较少。如果你要区域治理，我是袂反对啦。所以顶位人讲，要伫高雄要起石化，我是我保留的啦。高雄已经90几倍，应该我搞啦。但我要甲大家报，高雄空气最近是较好啦吼。在内球看呢，如果有错就是内球错，内球那个云林首都是29，台中是第一，我想它是错误的啦。这是最幸福、最光荣的象征，这是台湾人的象征，台湾人的光荣，这是林佳龙光荣，这是李俊勇光荣，满苏州人的光荣，满斯克的光荣。我们把全台湾上好的农业首都，有一个较好的台北电厂在台湾的中部，然后我们把台湾的粮仓有10万里下坑里下，那是李俊勇的光荣，也是局长你的光荣。我们看看熊大沙威，加州倒数天使。
这是刚刚为大家做的，金星文也没有拿到这个。我们如果看把台中以北跟台中以南自动监测是23跟32.3，手动是18.3跟27.2。如果下卡咱来看，今日统计区域时，咱来看 P 下卡的数据，咱来看起来，今日如果这物件数据非常显示台湾是分裂的台湾，台湾下卡拢比顶头遥遥领先。台湾台中以北跟台中以南是两个世界，它呼吸连咱的竹苗呼吸的空气都比离岛较歹。今日金门是代表中国，不是代表台湾的空气品质，大家知影了吼。我们今天9月21日，如果还有40%是来自中国，来看咧，咱今日我看新闻嘛，讲台湾的空气污染40%来自中国。我想咱来看这个数字来自中国，结果咱来自的所在比咱较低。是咱去荷兰，还是咱去较低？我唔知影，歹势。所以你看啊，今日，咱来看起来，今天只有宜兰比澎湖较好，只有北北基桃比较好。我们要讲什么呢？歹势，怎么跨区治理？台湾台中以南是另外一个伟大的区域。另外，我讲今日中彰投前面要发表联合声明，副县长，我一直化料有没有发表声明？也没有，到现在也没有。去年我希望我甲卫民部助学的时候，我嘛希望中彰投爱定期开会，中彰投爱先开一届中交通，然后安尼跨南爱开一届会。今天他的数字显示，伊呼吸的空气全台第几名？第几级？第一级隔壁是6000个扩厂，我甲大家报告，同样6000扩厂，坑你中部，坑你南部，大家拿这点我靠你讲的论述。是对的时候，坑底下是不对的。我马要拜托讲，副县长，搁在瓦里语谈的时候，乃言公，我在副县长做了什么，证明以后如果中央知道，我就可以做了什么。其实针对这个题目我大概也是呼应的意思哦。其实针对于这个空气污染的部分哦，讲区域治理，其实它会有一些限制，因为我们一般在提到区域治理的时候，大概会跟假设如果是流域的话，我们讲做水资源，然后或者是交通的部分，交通的联合治理，在地方政府其实有相当的权限来处理，但是在现在台湾的地方制度法，其实县市、直辖市跟我们的一般的县，其实在这个空气的部分，它所能够有的政策手段、政策工具，其实相对于其他议题是小得多。另外一个重点就是刚刚叶医师提到的，空气是会流动的，一个地方的治理其实。包含空品区的规划，其实全国性的政策其实是一个重点。所以今天在谈这个议题之前，我是认为可以先做两个界定，一个是从空气污染的部分，空品的部分；一个是全国性。然后一个是全国性的，另外一个部分是区域性。其实这区域性应该就是我想大家也很清楚其实中台湾。在这个空气污染，尤其是我们讲 PM2.5 的部分，这是过去3-4年越来越被所有人所能够理解。那另外一个尺度就是尺度越小，其实它的政策工具越小，而且它的影响最大的部分，大概就是社区跟乡镇。我举例，像六星周遭、台西麦寮，或者是六星北方的大城，其实它的政策工具越来越小，所以它有一个尺度的问题。那第二部分，我想说，今天我跟大家报告的部分而且因为我想说语谈是跟老师，然后跟刚刚的同学一起语谈，那但是我这边口头报告，所以我就没有那个 PowerPoint 第二部分我要界定的是，我知道各位平常在谈到那个 PM2.5 或是空气污染，常常会听到一个所谓的境外的来源，但是我觉得我今天的报告就是跟各位做一个界定，我们把境外排除，我们就谈境内。那在谈境内的时候，一般人就会有些论点，你有移动式跟固动式，跟固定式的污染源。那我们这边把移动式的排除，我这边排除意思说不是不重要，而是我们在这个讨论的时候，我们把它锁定在固定污染源。那固定污染源里面，各位如果知道的话，其实全台湾现在用电的这个需求端它有分民生部门，有分交通部门，有分商业，然后还有分工业。那我们把它界定在固定污染源工业部门的部分。那所以我们就不用去谈所谓的境外的或是移动的。大家也知道，其实目前最大的贡献户其实就是会燃煤的火力发电厂。那我们谈的部分就在这边。那为什么工业部门又特别重要？
其实工业部门的贡献大概有两种，有一种是它用电的需求，全台湾的电100度电里面有53度是被制造业、被工业拿去用，所以在工业部门这一部分，它的确是会有贡献它的用电的需求。另外一部分是工业部门它本身的排放，它的三废包含水、空气甚至废弃物，它的量通常也是会比较大，所以怎么解决这个问题，我个人是认为说，按照我的经验还有我所了解的，因为我本身不是环工的领域，但是在这个议题的部分，在我有限的理解里面，我觉得要解决这个问题，刚才所讲的三个尺度，全国性的、中台湾跟我们讲乡镇的，其实全国性的政策工具会相对的比较多，这是应该未来要去解决的。那首要要去解决的，应该是说同时都要解决，但是特别重要的应该就是我们讲工业部门的固定污染源。但是我再跟各位说明一下，我之前是在云林县政府，那现在是在政党，对，那我代表我今天所说的一些看法、一些建议，是我们的智库里面研究出来的政策方向，也是希望未来有机会能够去推动的。那包含我们的研究团队，其实除了刚才所提到吴坤玉老师，他其实是健康风险评估的部分，他不仅是食安，那还有我们田秋瑾委员，然后施信明老师、刘俊秀老师，还有经济的王竹发老师，其实大家从废核到现在，针对于燃煤电厂应该要减量，甚至像先进国家是到除役的部分，其实都必须要有不同的路径图。那我简单跟各位说明，那大家待会如果有不同的意见，或是有要询问的东西，大家再我们再来交流哦。我觉得有分短中长期必须要做的，那现在马上其实就可以做，但是在过去并没有一致性的去处理的哦。其实我先讲短期的部分，短期其实加严标准是从地方政府开始做，包含高雄、台中、那云林。那我们讲说燃煤，我就纯粹讲燃煤电厂哈。燃煤电厂的部分，其实它加严就分了两种，一种是它的燃料，你烧的东西，不管是油、石油焦或是煤，从这边去做管制。另外一个是在排放的烟囱的排放出去的时候，在环工的部分排放了一个加严，这东西其实是马上可以做。那到底要不要全国一致性？我个人认为，其实以目前台湾的状况，其实应该全国一致性的部分应该是要赶快进行，而且这是马上可以做的。那这里面的加严其实除了我们所讲的 TSP particle 之外 ，NOx source 之外，其实 VOC 也是一个大量，尤其是我们讲石化厂的 VOC 它的衍生物其实也会产生 PM2.5。那这些东西的加严其实应该要全面来检视。那加上目前我们所有的大家常常被大家所挑战的，就是说实际的排放量跟我们监测到的部分，我觉得这个部分不管客观数据现在的争论是如何，但是你只要做加严，它就是一个动作，它就是至少是会比把标准提高。那除了所谓加严的部分马上可以做，在政府的部分其实就是法规的加严哦，法规的加严。那企业的部分其实就是技术的加严，这个是短期马上应该就可以做的事情。那短期还有一件事情是现在短期做，但是不会马上发生成效的，就是目前台电它其实有一系列的电源开发方案。我们现在很多燃煤电厂，尤其是在台电的部分，是属于亚临界跟超临界，但是现在最先进的机组是超临界。怎么讲？它的效率，它的发电效率会比较好，它使用的煤的量会比较少，但是目前我们台湾并没有所有的机组都是最好的机组，所以它的排放、它的发电效率跟它的排放其实不是最佳的一个状况。那这东西必须要去进行，但是会不会马上发生？不会，因为它必须等到机组汰换更新。但是最好的机组汰换更新其实是目前台中他们的诉求，就是把燃煤机组改成天然气。那最终最好的方法，其实天然气它毕竟还是化石燃料。那所以我觉得这个一个动态的这个结构的改变。有些东西像台电的电源开发方案，其实它能够进行的就应该同时进行，在供给端的时候把煤的使用能够做一个减少，但是这个不能变成是永远的 solution， 不然的话你永远都还是有燃煤的电厂。那另外一个短期的部分是庄敏杰老师特别有提到，那在上个礼拜那个环保署还有能源有这样做的，其实就在止报日的时候的降载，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关键哦。那以后应该是要把它制度化来做。那同样的，这个东西通常权限不会是在地方政府，是中央主管机关。那还有另外一部分跟降载有关，但是跟止报日无关的，跟降载有关的，就是
我们所谓的尖峰负载管理。大家知道说，我们现在其实每个电厂哦，它的应该说台湾的用电需求，其实在夏天特别多。那在夏天也不是每天一天24小时都特别高，通常是在中午12点到中午3点，那时候的用电需求特别多。但是我们现在在非这个用电需求的时候，你如果还是发一样的电，就表示你燃烧的煤是一样多的。所以在什么的情况之下可以做弹性的降载，我觉得这是一个重点。我这边有个图，但是可能大家没有办法看得很清楚，我在秀给各位看。这个是我们在去年的统计，就是一天二十四小时分成4季用电的需求哈。那大家看到最上面这条线，它是夏季的用电需求。那春季跟秋季其实在中间，这中间我想应该是差了大概有，看一下，应该是5000兆瓦吧。那这些东西平常在没有需求的时候，你的电厂是不是要继续烧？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短期之内其实可以去处理去应变的。所以短期的应变的东西，其实家研大家都知道，那家研本来就应该做。但是你在供电的这个，在台电的那个电力供应的这个调度的时候，止爆是因为环境告诉我们这个东西必须调整而降载。但是当环境还没有跟我们讲，我们也可以去做降载的，其实就是在尖峰负载的管理哦，这是短期可以做。那短中长期除了刚才提到的那个台电的电源开发方案之外，其实未来其实这个是台湾目前必须要处理的结构性的问题，就是我们在废核的同时，未来天然气的比例，就是这未来天然气燃煤的比例跟我们燃煤火力发电厂的比例要怎么样做调整，可以用最快的速度是在什么时候。那能源局的说明，他们应该是在我看一下资料，我不知道是2025年还是2030年，他们才做一个调整，就是我们在火力发电的部门里面，我在这边，他们希望在2025年的时候，火力发电能够燃气的部分能够从现在的27%提高到10年之后的50%，然后燃煤的部分从48.6%降到30%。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其实相对会比较消极。其实台湾尽快的在燃气的部分取代燃煤，在现阶段如果在技术上可行，而且对我们整个供电结构的影响不会很大的时候，其实应该是可以增加那个比例。那当然最好理想的状态就是像先进国家，他们有一定的除役年限，就好比我们现在针对于核电厂没有除役年限，燃煤电厂的除役应该怎么做，这个东西其实必须要把规划出来。那另外我跟各位说明一下，有一个议题到现在可能大家都还没有去正式的去讨论出来。其实大家知道民间除了燃煤电厂，因为我们今天都谈燃煤电厂，除了燃煤电厂之外，民间的气电工生厂，就是在工厂里面的气电工生厂，它每年的那个 capacity， 它容量是有8000 MW， 8000 MW 有多大？8000 MW 大概是4个核三厂那么大。那这个现在气电工程就是有些工业制程它需要热的动力，所以它也燃煤或是燃油，那或者是他们需要蒸汽，所以它燃煤燃油。但是这些蒸汽有些部分被拿来运用发电，这8000 MW 里面目前只有2000，就是1/4是台电它来购电，把它并入我们电的供应的系统里面。那这个部分台电并没有非常积极的做，因为8000里面它总共只买了2000。哦，抱歉，8000里面有3000是厂商自己拿去用，他不用付钱给台电，他自己有电力设施。那另外再减到2000，就是台电买的合约。那台电它已经如果诱因够多的话，这些气电工程厂它的蒸汽拿来做电力供应的话，我们就不用再盖其他的电厂，不是吗？那在这个状况之下，目前台湾还有多少余裕？目前还有3000 MW 的余裕，但这3000 MW 它等于是没有用来发电。所以那3000 MW 就等于几个？等于1.5个核三厂。所以其实台湾有一些东西其实是并没有被运用到。当然这个部分大家也要注意，气电工生厂我们把它的东西拿来发电，但是气电工生厂它如果烧的是品质不好的油或者是煤的话，它一样造成空气污染。所以这个东西是同时都要必须去处理的。那我要跟各位说明的是，其实就是在大家在讲说我们要核四。
们要核三，我们核能不能除以，但是我们却忽略了台湾目前其实有些东西是可以并到整个电力的供应结构，虽然这个并到电力结构的供应，它里面还是有产生空气污染的可能性。那目前其实以我们目前智库老师所了解的、所研究的，除了刚才我们一开始在界定的固定污染源里面，台湾目前最大宗的燃煤火力发电厂就是六轻的 IPP， 还有那个麦寮公用一二三厂，还有台中火力发电厂的十个机组之外，这个8000MW的气电共生厂，基本上他们的空气污染防治管制，其实也应该是下一阶段应该要被注意的问题。那最后我跟各位报告一下，因为我两个礼拜前我在湖北，我碰到林佳恩老师，林佳恩老师其实提出的问题，我现在没有办法很具体的去回应或思考。那我觉得这个问题会是一个很大的难处。这回到我刚才一开始跟各位报告的，在空气污染的领域里面，其实如果是要区域地方政府的权限去治理的话，其实它的政策工具有限，它的上位其实是全国性的，包含刚才叶医师所提到的能源部门、环保部门，甚至连产业部门都应该去处理。有时候节电或者空气污染防治，其实对经济的影响是要看你怎么思考，因为当你的节电做得越好，其实节电产业就会出现。我要提的林佳恩老师所讲的是尺度更小的在乡镇的部分，因为今天如果是住在麦寮、住在台西，甚至住在大城，或者是说我们住在台中或者彰化沿海 的居民，他们不仅没有政策工具，而且他们面临到的是到底要继续在那边住还是那个厂应该要消失，这个问题变成是目前尺度越小越难去很一定会有一定会衍生成本，无论是厂商离开或是迁村，但迁村基本上是不是一个正确的逻辑，虽然台湾有一些迁村的案例，但是我觉得迁村是把整个社会脉络整个抽离掉让给工业。这个案子其实在去年的时候我们讲麦寮的桥头国小区做分校其实就是一个案例。那这个尺度越小的问题，其实我觉得我目前我必须很坦白跟各位讲，我们目前没有一个很具体的答案能够让每天生活在那边他认为这个问题要立刻被解决的居民能够有一个满意的一个 solution。 那最后我跟各位说明一下，昨天马总统的节能减碳之旅从台中要是往台北，结果他的心得居然是台湾不要轻易废核。我觉得一个总统在所谓的节能减碳之旅里面谈到的是不要轻易废核，我觉得这个是大有问题。台湾的再生能源其实有很好的资源，包含阳光，包含我们讲的风力发电，当然离岸风力发电也会衍生一些海洋资源、一些环境的议题。但是要跟各位报告，台湾的能源依赖度就是包含我们一些燃料进口的是98%，100度电里面有98度是靠国外的采购。那这个花了多少钱？每年花台湾民间部门跟公共部门上造的预算。但是台湾的太阳能发电的出口，在零组件制造的出口，我们有98%是出口，这是一个很荒谬的一个对比。我们的太阳能的制造、太阳能发电的制造的东西，我们100块有98块是出口出去，但是台湾的能源刚好相反，我们有98%是依赖国外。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其实必须去解决。刚叶师有一个对比，就是说把一些厂迁到什么地方，一些厂迁到什么地方。我觉得这个东西在云林住过的人其实心里都很清楚，但在台北人可能不知道。一个六轻有等于几个大安森林公园？我曾经在台北有跟朋友或者在研讨会提到，其实一个六轻是2600公顷，大安森林公园是26公顷。请台北人试想，把六轻吼分成100份，只要分一个，在大安森林公园都不是树，是一个发电，是一个那个石化厂。信义区的人会同意吗？住在永康街的，住在台大哦，这些我们讲台北是典型的中产阶级，放一个大安森林公园的石化厂，他们肯定不愿意，何况是放100个？那100个现在是放在云林，那中火一样，好，然后我们像彰滨、台化，其实都一样。这些东西的问题意思，其实我觉得必须要共同解决。但是在比较离固定污染源比较远的人，其实对这个议题，他们并不会认为是他们日常生活的议题。但是对住在云林、住在彰化、住在台中的居民，尤其是
眼睛就看得到，呼吸就可以接触到的一些乡镇的居民，其实这个影响是更大的。